In Seattle. You sure you're okay? Yep. Because... 诡异的声音，1988年的阴间大法师计划中的结局可能比你我想象的诡异。我们所知道的结局如同在电影中所看到，莉迪亚迪兹就读了鬼屋附近的学校，回到家中她可以看到原屋主麦特兰鬼夫妇，犹如莉迪亚的父母。随着连续出现的音乐，我们可以注意到鬼屋里还有莉迪亚的亲生父母迪兹夫妇。原来甲虫之大师被打败后，莉迪亚和麦特兰夫妇以及自己的父母生活在这鬼屋里，给了一个大家圆满的结局。除了颜值正当巅峰的维诺纳瑞德，仔细观察莉迪亚的舞蹈跳到一个高潮处飞了起来。有趣的是，当初还预留另一个结局版本，绝对阴暗的像是提姆·波顿，一样是莉迪亚·迪兹骑着自行车出场，房中和纽约的迪兹夫妇通电话，表示鬼屋不会卖掉。一回到鬼屋，屋里只剩下莉迪亚和麦特兰鬼夫妻，意味着鬼夫妻抚养着莉迪亚长大，而且更像是莉迪亚的亲生父母。从这个角度接着《阴间大法师》第二集，也增加更多的合理性。莉迪亚和父亲以及继母一直有个冷漠的距离感。《阴间大法师》12延续着提姆·波顿的电影哲学，用荒诞动画感运作鬼怪故事，幽暗和幽默几乎同时出现，两个水火不容的元素，正是提姆·波顿所擅长。事隔36年，又来一部《阴间大法师》，有哪些当时的演员回归呢？又多了哪些生力军？演员不够乖，还正无法加入《阴间大法师》。欢迎回到只有 12.7 的这群人之《阴间大法师》Beetlejuice。第一点，整个1988年《阴间大法师》的演员群，有一个演员比任何人都还希望第二集可以开拍，就是维诺纳瑞德饰演的通天眼莉迪亚迪兹。看看当时的他，时间真的就是一把杀猪刀。他不但正值颜值的高峰，还带了阴森的本色。God, you guys really are dead. This is amazing.维诺纳瑞德持续积极的推动拍摄续集，甚至偷偷的游说导演提姆·波顿，没有最扯，只有更扯。维诺纳瑞德拍摄影集《怪奇物语》时，和剧组只有一个弹书：如果《阴间大法师》续集开拍，他会归队拍摄《阴间大法师》。时间一过36年，莉迪亚的感情路上有阳间的人吗？第二点，是的，36年后，《阴间大法师》第二集塞了一个男友给莉迪亚。贾斯汀·塞洛克斯一直不太红，大家比较认识的应该是他前妻珍妮佛·安妮斯顿。除了演员这项工作，贾斯汀·塞洛克斯也是编剧。《钢铁人2》的剧本这是出自他的笔。除了参演过大卫·林奇的《穆赫兰大道》，他在2014年成为美剧《末世余生》的 Kevin Garvey。你看看这保全绝对严密，一开始就是眼球辨识。除了标准的辨识，这个高度对照身体的部位，到底是能辨识哪里呢？毕竟这个部位是难以仿造的。只好也只能这样了。都说好输入密码时是不能偷看的。那迪兹一家人还有谁回归演出呢？第三点，《阴间大法师》第二集，迪兹家庭终于三代同堂。闯入鬼屋的迪兹见鬼一家人，回归的还有凯撒琳·奥哈拉，她饰演莉迪亚的老妈，一日老妈，终身老妈。凯撒琳·奥哈拉在1990年又接演小鬼当家。话说全家出门旅游，竟然把家里最小的儿子凯文留在家里。凯文一个人搞定了两个笨贼。当所有人再回到家中时，看看那时候还没崩坏的麦考利·柯金，双眼散发着灵气啊！他拥抱的老妈也是《阴间大法师》中的迪兹老妈。那迪兹家有新的生力军吗？第四点，三代同堂的最后，莉迪亚自己也有了女儿。好莱坞目前能接班维诺纳瑞德成为鬼后，珍娜·奥特加绝对是人选之一。她自从演了《Wednesday》，她出现就有恐怖，就有鬼怪，甚至有暗黑的欢乐。尤其那面无表情，加上黑眼圈、烟熏妆，跳着迷之舞步。现在人等无法驾驭啊！舞池里背景的大家一片全白，他是唯一醒目的黑点。从 Wednesday 跳到迪兹家新鬼后，是角色最近的距离。这段路有鬼哦。第五点，珍娜·奥特加骑自行车经过了这个桥，画面是不是有一点熟悉？这种有屋顶的桥，有个名称是遮棚桥，是桥梁建筑历史上的重要资产。电影史上最有名的桥段是牵起一段情的麦迪逊之桥，这个红屋遮棚桥在上一集中是关键的桥梁。麦特兰夫妻开车经过这座桥，路上忽然闯出汪星人一只，麦特兰夫妻硬是强转方向盘，撞上遮棚桥，最后和汪星人玩了一段跷跷板，接着坠入河底，也把他们家直接转型成鬼屋。你还记得这对夫妻吗？他们是《阴间大法师》故事的起点哦。
第六点，既然提到麦特兰夫妻，这两位阴间大法师重量级的演员并没有回归演出。他们在演完阴间大法师重回阳间后都有不错的演出成绩。麦特兰夫妻是鬼屋的原屋主，吉娜戴维斯饰演鬼屋的女主人芭芭拉。之后吉娜戴维斯接演1991年的末路狂花，看起来无害的家庭主妇和店小二，当他们暴走时会发生什么事呢？这部公路电影，两位女主角吉娜戴维斯和苏珊·萨兰登因为出色的演技都被提名了奥斯卡。第七点，阴间大法师第一集的开场，应该都会注意到亚历·鲍德温。对比现在的大叔模样，你可能无法想象年轻时的亚历·鲍德温是以长相而有名气。提到亚历·鲍德温，不得不提2021年在片场虽然是道具枪却有实弹，亚历·鲍德温因此误杀摄影指导，历时三年新墨西哥州的法官驳回过失杀人的指控。如果你对大叔版本的亚历·鲍德温有一点熟悉感，他在《不可能的任务》中出现的时间不多，但是关键，他饰演阿汤哥的 IMF 部长。第八点，出色又夸张的演技。我们都以为 Beetlejuice 是阴间大法师中出现最多的演员，事实上麦克基顿在第一集中只出现17分钟。提到麦克基顿，得提到他经典的代表作蝙蝠侠，尤其是当他再度出现在2023年的闪电侠，两个贝瑞艾伦还在镜头前碎碎念时，后面忽然出现披头散发的老人一名，手上各种厨房器具一丢，都被贝瑞艾伦轻松闪过。原来还有弹压贝瑞这一招，就在大打一架后以自己撞墙收场，才发现眼前这是布鲁斯韦恩本人。这一头乱发根本致敬 Beetlejuice， 麦克波顿的韦恩少爷有一种浮夸，当他站在小丑面前，疯起来一点都不输杰克尼克森饰演的小丑。第九点，今年的奥斯卡典礼，麦克基顿的蝙蝠侠正面对决丹尼迪维托的企鹅人。丹尼迪维托是很典型外形不讨好，但是相当有观众缘的演员，提姆伯顿的老朋友。迪维托演出阴间的清洁工，以1975年飞越杜鹃窝出道，注定迪维托总是演一些疯狂的角色。1992年蝙蝠侠大显神威，导演提姆伯顿也是找来丹尼迪维托，他这模样根本不用化妆吧。不用演得很用力就很邪恶的企鹅人，提姆波顿喜欢这种儿童版的小伎俩，但是剧情是恐怖的很成人版。第十点，阴间大法师这样怪异的电影，怎么可以缺威廉达佛？那个站出来都不用讲话就准备会出事的演员，不够怪的角色他可不想演。这次他演出在阳间是演员，在阴间是警探。2017年的欢迎光临奇幻城堡，故意找来一脸坏的威廉达佛。剧情开始在佛罗里达迪士尼乐园附近的廉价旅馆，低端人口聚集在这里，而旅馆经理就是威廉达佛。因为这张脸，一直觉得他好像快要做坏事，或是说坐着等他做坏事，等着等着。没有，电影就这样结束了。第十一点，阴间大法师第二集，把这几年好莱坞最怪的演员都挖出来，看这长相是一脸阴沉。波恩高曼只能演坏和怪，他在阴间大法师中演出牧师一职。在2013年的环太平洋中，波恩高曼饰演 Dr. Herman， 两个科学家是玄冥二老的存在，证明环太平洋还有一些科学的成分。当他们决定要合作时，出现的是非常特殊的手掌运动。第十二点，原来 Beetlejuice 还有一段情，又一段他们俩的黑白小故事。莫妮卡·贝鲁奇露了招牌长腿，证明是本尊。哎，一转眼莫妮卡·贝鲁奇也不再年轻了。十二边真情推荐2000年的《真爱伴我行》，故事背景是1940年的西西里岛宁静小镇，丈夫参加了二战，他成为寡妇。贝鲁奇在这个只有双眼的小镇里，整个城市都是他的伸展台，整个城市都是他的咖啡馆，整个城市的人都贡献上打火机。借抽的烟是致命的吸引力，而看他的视角是一个只有12岁的小朋友，他成长在这个有贝鲁奇的城市里，很快就要转达人了。感谢你也喜欢怪演员聚在一起的阴间大法师二，按赞订阅加分享。既然提到1988年的阴间大法师和2000年的真爱伴我行，你有发现电影的速度变快了，但是故事能力变弱了吗？